6聊四季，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6，接下来看葡萄牙对上高棉的对决。那这场是 T90 的一场天梯观战。那 T90 的话，它也算是一个老牌的 YouTube 的四季帝国的频道。那在5、6年前，我就蛮常看他频道的。那时候还是 HD 时代啊，那时候四季帝国决定版还没有出。那跟 Viper 一样，都算是非常元老级的玩家们了。他也之前我有打赢过他，但他现在的实力应该是完全碾压我了，所以今天还蛮值得可以看这一场比赛，看看他会怎么打。那因为这场比赛是葡萄牙，那来稍微讲一下葡萄牙。对我来说，葡萄牙它算是一个全能型的文明，它可以打骑兵，那也可以打步兵，剑勇也可以，那也可以打强弩，也可以打火枪，拇指环也有。他也可以打这个骑士哦，虽然他骑士只能到重装，但是攻击有3攻跟3防，对他打重装骑士也是蛮强的。那为什么会很强？原因是因为他的黄金单位都有减免，而且减免蛮多的，是减免 20%， 就代表说你所有的黄金单位哦，全部都给你打8折。虽然 T90 啊，不是，虽然葡萄牙这个文明哦是没有任何经济加成的，但是这个直接打8折的一个效果，是可以让他这个经济加成稍微弥补一下这个弱势的一个点。那如果你喜欢玩火枪跟所有文明转兵流的话，那这个葡萄牙的话会蛮适合你的。那他唯一缺点就是刚刚说的没有马，没有这个游侠啦，也不是说不能没有马，他有轻骑兵，但这个轻骑兵就不能再升级了。那也没有骆驼，所以他对付对方出骑士的状况是比较棘手一点的。那通常骑士还是可以用僧侣或骑兵去针对，所以这个葡萄牙的玩的弹性就比较大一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高棉。好，高棉的话特点是村民可以进房子里，然后村民的农田的话是可以不用把这个农田的肉放回去磨坊里的，直接在田里直接收成，不用这样走来走去浪费时间。那比较特别的能力是他的弩炮是可以是射2发，他只要研发金冠之后，弩炮跟弩炮像都会射2发这个弩炮出来，而且他本身弩炮就有+1团队射程，所以你玩高棉的话再去玩中国，哇，那个中国就会很猛啊，你大概懂，因为中国弩炮也是有伤害加成，不是伤害加成，直接给你攻击力的，所以高棉搭配中国的一个团战搭配算是蛮特别的，而且玩弩炮会非常非常强。但是比较少人这样打，因为毕竟打工程器算是比较一个非主流玩法，大家还是比较喜欢打这个工兵加骑兵的一个玩法。好，所以这个战术我们就不讨论，先大微大概提一下就好了。好，再来看一下 T90 怎么打吧。那我们这边稍微加速一下，那这张地图是藏身之处，藏身之处一开始就是这个木墙在旁边。基本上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有2个开口的黑森林在打，那中间那个地方是可以挖穿的，所以打到中后期，这个中间这个掠夺中间这块地的风水宝地就非常非常重要了。那我觉得啊，它比较算是更接近竞技场，反而不像黑森林，有人说是黑森林，但是我觉得比较像竞技场，就是树是相连的竞技场这种感觉。然后只是石墙变木墙而已，基本上打法可以跟精英场来说是差不多的，但是又比精英场又更好进攻。对，长生吃素的打法并不像精英场一样这么的单调，它的打法很多种。这一场看起来是葡萄牙 T90 这边是打一个风琴炮开局，风琴炮这个也是非常强力的一个单位，你看这个伤害，哇，直接射死了这只肉嘛。T90 如果这样打的话，那高棉这边就会很难受，看要不要用这个僧侣或是头车哦，直接硬砸这些风琴炮。虽然风琴炮打这个头车也是伤害很高，打僧侣伤害也是很高，但是这两个单位是比较能有效克制对手风琴炮的一个单位。你出骑兵啊，或是肉马，都是算是比较难针对到对手的一个状况。看看这边僧侣直接遭到2台风琴炮，就直接赚了。这边再招一只，这边直接招这个肉马，但没有招到。哎，这边直接下堡，盖堡给压力。好，那这边高明决定用僧侣先防守，并没有出头车。
也算是可以。因为这边出头侧的话，代价成本会蛮高的，因为这个 T 四就很容易开不出来，然后铁影会很难撒。那这边出个修道院，然后去捡个遗迹，然后出三旅反制一下这个风情炮也是不错的，算是一个蛮理智的一个选择。因为僧侣算是一个只要花黄金，但是不会伤到一些民生经济哦，像木头跟食物的一个单位，所以这个僧侣只要控得好的话，基本上问题是不会太大的。但是问题就是这个城堡处理不了，那就是看要不要赶快哦，省下一堆黄金，然后赶快上地龙时代，再用巨头来拆这个城堡。好，这个落马应该是招不到。好，那这边盖了城堡之后，风行炮又更安全了。要来随时点掉这个城，这个 TC 是没有问题的。风行炮过来硬点，好，果然还是过来硬点了。好，直接招降，直接招三个风行炮吗？顺带一提哦，葡萄牙的金冠是可以让他的火神枪，这可以叫火神枪，那可以让他的火枪单位哦射得更准。这边僧侣直接招这个村民，直接招到两村，但是没有把所有的胜利拿去招对手的全部村民。那对手还有三村，直接哦还有四连五村，有两村堵进去了，直接把这个塔盖起来，这边石头就不能挖了。但看一下下面还没有石头，哎有，这里还有，哎这是金矿，哎这不是石头哎。欸，没有石头的话，那这边的话，这个是最后的石头咯。如果高敏这边不挖石头的话，那也很难抢回来哦。看要不要上帝王时代哦，再盖一座城堡，直接用买的方式哦，买一百石头哦，直接盖，欸，真的买了，直接买石头盖城堡。那通常哦，城堡实战你只要有一个城堡盖在 TC 附近哦，守住重要资源。基本上竞技场跟这个长生之树这种进攻，通常就会打进去。这时候你就可以利用一个升级的一个优势哦，那然后升到地龙时代，然后出巨头，然后开始反制对手城堡。这是比较好反制对手一个简单的方式。这个种情况是对方出风行炮的情况，那对手要出另外一种保兵就不好讲。基本上火枪系的解法都是这样子，出僧侣去解就可以了。像什么西班牙征服者，或者是土耳其的火枪兵哦，都可以用这个僧侣去解。虽然火枪兵用僧侣去解有点难受，但也是个方法。因为火枪单位哦，距离一远它就射不准，那你用这个僧侣去招降的话，你还有这个射程优势在，通常可以做到一个吓阻的作用。虽然说没办法完全反制对手，但至少有个吓阻作用就够了。一直用圣女去拖时间，然后赶快上到这个帝王时代，然后还做一些反击跟一些暴经济的动作，才是一个比较明智的一个防守的打法。因为我自己遇到这种情况，我都想要出什么头车啊，或是墙直接硬点，但我感觉好像这样打就是掉入对手陷阱，因为人家是拿火枪啊，火药单位哦。那你出工兵跟骑士去砍的话，很容易换不赢。人家时代都跟你不一样了，人家都用枪了，你还在用刀在砍，不是拿弓箭射，很容易就射输。所以我觉得对手这里高敏玩的是非常厉害，用这个僧侣直接拖延时间，然后马上帝王时代，这个打法是非常非常好的。好，那这边 T90 这边盖下了石墙，要来先把自己的左半边哦围起来。那这边围起来的话，有围好的话，就可以拿到一个主动权。这边可以盖个城门啊，你要出去也方便、好，但是这边我觉得 T90 并不是，这样做的事情并不是围墙哦，是赶快爆经济，因为他现在经济很惨，他只有50村而已哦。虽然这个高敏也是经济蛮惨，但是这边点下这个神权，这个启示思想也点下了，哇塞，那这个穿点真理的科技线有点不太懂。因为这两个科技我觉得有点蛮针对要打僧侣爆的一个概念嘛，因为那个神权政治是减少那个 CD 时间的，而不是减少 CD 时间，是全部一个僧侣在招降的时候他也只会进入一个人 CD 的时间，算是蛮针对性的一个点法。另外一个才是哦，启示思想这个能力才是这个加快他的 CD 时间，那个招降单位的或者 CD 时间，
所以这个点这两颗鸡就是蛮明确的，就是我用僧侣跟你打，没有其他想法。那 T90 到这种情况确实是不好受的，因为他这个风琴炮是蛮害怕僧侣的，因为他本身走得慢。然后这边经济又有输一点，因为你们不要看这个风琴炮好像出了14只好像很强，但其实他14只投资的成本是很高的，因为风琴炮一直造价是非常不便宜的，一直造价也要80木头跟70黄金，所以这个价格制造成本会很高。你们看这样出这么一堆，这个都不知道可以撒几片铁了，一片铁才60木而已，所以他这边就直接撒了14片铁，甚至更多，大概20片左右，但是也没那么多，16、18片之类的。哇，你看少这么多木头，然后去种田，就会知道这个经济差距就是蛮大的。好，但是两边都顺利到了帝王时代。那帝王时代之后，确实高明有一个优势在，除了三巨头，可以顺势哦把这个城堡给解掉。那解掉之后，这个石头就不解放了，就可以回来再继续挖了，那就不错，就可以慢慢进攻了。我们就来看一下高棉这边要怎么打吧。这边是点品种，两边都点品种，看两边都说打马。那刚刚我讲到葡萄打骑士也是可以的，打重装骑士也是有黄金减免的。本身黄金骑士吃的黄金是很多，75块黄金。这边是打弩炮像高敏。你看这个弩炮像直接把这个树射穿啊，非常好用，直接开动。哇，直接走了进来。葡萄牙 T90 这边傻眼猫咪，我这边不是已经盖了石墙吗？瞬间被突破啦！啊，这边直接弩炮像直接串烧起来，哇，这个直接全低掉了，不给招，太狠了！僧侣直接念经把他们超度走了，怪怪的怪怪的，突然就被超度掉的村民。好，那大量的骑兵跟风琴炮准备要过来解僧侣，但是僧侣已经看到直接招降，劝退一波。但轻骑兵已经升级好了，我轻骑兵的话打僧侣的伤害又加成，但是这边有没有点血量？有 45D 的血量是有点的，但是正面没有能支持僧侣扛在前面的方法，只能用肉身僧侣挡住这个窄口，然后利用这个窄口，这边直接第一墙出来了。这个对手T90还是蛮聪明的。那这边的话，没意外的话，僧侣应该是可以全部收掉。如果我在控的话，你没在控啊？哇，还有一只，是没看到啊？好，那顺利解掉了。后面风琴炮直接在后面请这些老头吃几颗子弹，然后就躺在地上抽了。好，那 T90 这边点下了马凯的科技哦，看来是要打这个轻骑兵。那打轻骑兵也是可以啊，虽然没有这个黄金哦。不吃黄金这件事情，但这个葡萄牙在这个帝王初期有点伤，因为其实帝初跟城初哦都是需要打这个黄金兵种才可以支持自己的威慑力哦。因为你出肉马的话，对手通常都会出骑士嘛，那你出肉马的话，可能就会打不赢对方的骑士，那可能就被压制打。通常啊，你出骑士出肉马还不如出骑士哦，活得更久一点，让对方更难解，需要花更多的那个时间跟手速跟资源去解你的兵会比较好。那肉马的话本身造价也是不便宜，一只肉马也要80肉。所以葡萄牙来说，它本身就有黄金接兵这个效果的情况下，我觉得不如就直接上重装吧，反正那个风琴炮也停产了，那就专心产这个重装骑兵，然后慢慢推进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那这边大量肉马过来救一下这边的村民，因为这边有被漏了几只骑兵来砍这个挖死的村民。那这边有点被入侵哦，那就像我们刚刚说的，这边可以盖城门，那 T9 人就可以获得一个先攻的一个优势。哇，大量肉马淹了过来，直接开砍村民，大量村民在中田上直接踹嘞，直接原地过世，非常非常惨。现在目前 T90已经拿下了11杀的村民，村民数慢慢的拉近一点点而已，因为葡萄牙这边并没有带出村民，因为他是盖大商战，那个叫做港湾大商战。哇，这边还盖了四个，那通常都是盖五个啊，是盖五个没错啊，1、2、3、4哦，四个而已，不是五个，通常会盖五个。那这边 T90可能觉得自己经济够了，不太需要这种
大商战的一个加成，还是要把这个人口留给军事单位比较好，不然这样子就有点崩。然后这边已经开一条路过来，用这个弩炮巷直接穿墙到了 T91 的大本阵，马上堵起来了。但这边堵石墙也没有用哦，因为这个弩炮巷是可以直接打这个树木的。哎呀，大军长驱直入，但是风琴炮在右边。但是这个风琴炮没法狙，所以遇到 TC 又没辙了。虽然也可以直接硬点，但是问题很难受。现在家里直接进行一个 BBQ 的一个状况，怎么办？虽然这里有个城堡，但这个城堡没有升级为三级射，只会一级射，所以这个射这个骑兵伤害也不高，射程也不远。虽然像基本城堡就有11攻啊，其实射起来是会痛的，当然还是有三级射比较好，所以这个射程是非常重要的。哎，这边直接开门。哇，直接漏了出去啊！但是对手高面好像也意识到一个重点啊，对面是盖这个港湾大山寨啊，并没有太多村民可以杀。好，还是要先把这个落马来处理这些风琴炮。好，风琴炮的话，没有这些骑兵的正面硬扛的话，很容易被这些落马全部吃光哦，因为风琴炮是非常害怕这个骑兵的砍。哇，全数直接抽光。目前 T90 直接大亏，家里也在 BBQ。哇，你终于知道要出重装骑士了是不是？这不出重装真的很难打。他们的家里这边顺利的用这个肉埋全部解掉了。这边家里再继续补下这个房子啊，想来防守，但是这个弩炮像依旧还是可以打这个树木，直接开门进去的。好，但是大量骑士过来，直接低调房子，直接来砍这个弩炮像。T90现在有点惨啊，这个城堡可能要再掉，但是这边哎，赶快堵房子，哎、欸，有了有了堵了，看到有看到，直接弃这个弩炮巷了。好，那家里的内患已经全部解掉了，那家里补下了一些军营，看起来是要来出这些戳戳的。这边有一些重装骑士也阻挡了一下这个落马的进攻。看起来 T9人这边支援无限战术还算过得不错，但是后续要怎么打是个问题，因为只要这边高明一出骑兵之后，那这边重装又要再转兵哦，要再转回刚刚的风琴炮。那风琴炮的话需要的木头是非常大量的，由于没有村民的加持，所以这边支援要出这风琴炮可能会有点稍微小小的困难。虽然葡萄这边是支援无限战术，那我觉得是不是村民还是可以继续出啊，然后去挖这个黄金啊之类的，更好一点。今天这黄金也是也不是跳得很快。好，那这边直接巨头开拆港湾大商战。哇 ，T90想说盖在自己的家里有比较不容易被拆到啊，结果对面直接挖树过来啊，直接来给你一个中出战，中间出门战术。城中，你们懂的。好，那这边军营大量盖好之后，大骑兵也升级好了，但是这边高敏是没有三级榜的，这个链甲只能二榜。那这边大骑兵出来之后，戳这个重装长枪兵，重装骑士，有点累了，最近有点忙。好，重装骑士哦，那这个重装骑士就会很痛。好，来看一下这边要怎么防。这边目前人口是185，还有可以再盖三个房子，现在人口快要紧绷了，但还没有开始出这个长枪兵。好，重新出了一些，但数量没有在这个地方哦，没有出现该出现的一个位置。好，这边城门盖好之后，就可以尝试进攻了。看这边有大量的一个重装骑士在前线骚扰，这边马上立了一个城堡，要来防下右边这块区域。哇，这两台巨型投石机要倒了，还有一台这边戳戳集结点射的怪怪的，一直被砍。好，但左边这边也杀了进去，直接无情进攻，大量落马往左边跑，火炮过来想要硬拆巨头，但是已经进入落马的攻击范围，应声倒地。这边城堡也被拆了1000多地，没有任何村民在修，拉了大概约7-8只的骑士，直接来硬拆这个巨头应该是没问题，两台都可以搞定。好，这边巨头搞定之后，这波进攻
就可能要宣告失败了。那这边高鼎的话，赶快再补下这些长枪兵哦，来防守一下对方的重装骑士的攻势。重装骑士的攻势杀了非常非常多的村民 ，T 九零的杀村的村民数已经来到70村、72村，哇，这个死亡数非常直线飙升啊！虽然两边村民数看起来差不多，只差23村左右，但其实事实上 T 九零是因为葡萄的关系哦，村民没那么多是正常的。而且这边又再补下了一个港湾大商战，还是用8个港湾大商战的一个打法。但是8个港湾大商战的一个缺点就是经济量很难跟上，通常是会盖到5个，盖4个的话真的是资源会靠比较慢，但是好处就是人口会多一点。但是你们看，现在人口已经没有到200人口紧绷的情况下，我觉得盖到第5个也是不错。但是真的是打久了，一直用资源去换的话，换到后面开始有优势了，再去把这个港湾大商战再抵掉也不迟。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们想要玩这个战术，港湾大商战战术的话，上帝王时代直接盖5个比较好，不然就会有很容易会变成这种情况，你有人口但是却没有资源的情况，因为毕竟你是葡萄牙，村民数也不可能出的太非常非常多，那这个情况就会非常尴尬。你要转种兵又不是，你现在要转兵的话又有空窗体，那你要转兵的话又耗费大量资源，但是你要耗费大量资源的话，你本身资源就不是超那么快了，然后问题就接一种而来，就会非常非常复杂。这个算是一个葡萄牙的一个小小问题，如果要这样打的话，问题真是蛮多的。好，要大量骑兵直接硬拆，那这边最终还是要出风行炮，不然这个骑兵是解决不了的。说这个重装骑士没有目标，只能打这个工程器哦，跟肉马而已。打这个骑兵就是非常非常难用。哎，这边没有围，哎呀，直接把费葡萄牙把费村民自助餐，直接消失。好，这时候收村有点来不及哦，大量村民已经应声倒地，大约死了10几村左右。好，但这有几只重装骑绕到后面，但基本上这里都有城堡跟 PC 的存在，能杀到村民也是非常有限。好，那这边高明也是再继续由正面进攻的方式，想要突破对方的一个经济重区。那现在葡萄的经济重区是在这一区了，所以基本上缅甸只要一直在往前突进，能站稳脚步的话，应该是问题不大的。好，那这边点下了化学之后，还点下这个精锐弩炮像啊。好，这工程器、工程师啊，每次念这个都念错。好，那这个点下之后，工程单位就是加以射程，还有一些额外伤害。那冲车的话，则是它的扩散效果才会这个额外伤害，本身的那一下第一顶是不会这个额外伤害，那也是像是相当好用。好，哇，这边还点下这个双弩箭。好，点下双弩箭之后，这个弩炮像就会直接射2发，咻咻，非常猛。看一下这边精锐点下之后的伤害是11+1，然后再点下这个双弩炮像之后就变成5+1，然后挂号一，好，一的话就是双重箭矢概念。好，那这边点下跑速之后还点下工兵的升级，欸，这个是要点这个高敏，这个是要点什么意思？这个是要出战矛的意思吧？应该是哦，不然这个工兵铠甲不太知道吃什么。工兵护甲，因为弩炮像不是吃这个的，他是吃骑兵路线的，所以基本上他骑兵已经完全走完了，步兵也升完了，那升这个工兵就不太知道他是要出什么。好，看一下肉马的数量，这边肉马数量没有再出，反而不是骑士了。高敏的话只有出一些少数量的兵在左边哦。哎，这边还有火枪直接走了出来，然后火神枪直接开变。那这边火枪虽然不是风行炮，但是还是可以吃到这个火神枪的效果。对于远距离的一个单位，这个火枪精准度也是蛮高的。可以看到，这个只要一接近这个火枪兵哦，基本上就一身倒地了，威力还是非常非常强。这边有大量的一个骑士守在城门。那这边捞了几只骑兵，但是没有打到任何东西。大骑兵直接上来戳，但是这边肉马不是肉马，这个重装直接拉走。哎，这边 T90 控兵都控还不错，该控的都有在控。好，这边弩炮像准备要进攻了。
哇，这个弩炮枪不好解啊，可能要非常非常大量的火枪哦，一直在甩枪，甩出一个档次才有可能把这个弩炮枪解掉了。那没有关系，左边依旧在进攻，高明星是有一部分也放在左边。左边这边要继续打吗？还是要从正面呢？好像这边高明选择了走正面，左边只是稍微抵抗而已。好，正面弩炮向进攻威力会很强，而且这边有一些肉马也过来了。哎，这边又回头了，在等那个肉马吗？好，结果还是走了出来。好，被这个哨塔吸引到。哇，左边的话，肉马还是有在补，但有城堡在的情况下，这个左边 T90 很难进攻。好，来看到正面，正面一个串烧。串烧后面有火炮在打这个弩炮将哦，希望不能挤在一起。这个挤在一起的话，血量会掉得非常非常快。好，来看看弩炮将的伤害非常非常高，直接串烧这些重装骑士，瞬间就半血了。但是这个弩炮将数量还不够多，重装骑士数量非常非常大量，瞬间也是砍死了一些弩炮将了。啊，弩炮将的话，没有数量起来的话，就会非常非常难打。虽然打这个重装骑士还是收掉了一些。少超过一半了，哎，好像打得赢哦。弩炮像一次射两发，打久了还是会有伤害的。好，那看起来这一波稍微算是险胜了。然后你们弩炮像还能再继续输出吗？弩炮要出吗？弩炮不出，只出这个弩炮像而已。好，巨型投石机三台直接开丢。这边都只要沉到三台才要进攻哦。下面这一边有非常大量的重装骑士跟这个火枪兵直接深入 TC 了。那这边的话，看一下两边的互换状况。这边大量装骑直接上一台，那边重这里有一个大骑兵直接开戳，瞬间超多的骑士瞬间倒地。但是这边葡萄牙是无限支援，所以这边骑士送掉也不会太亏的感觉。但事实上并不是。因为葡萄的资源上已经见底了，这边在这边出这个骑士的话，虽然还是出得了，但是问题是后续的资源该怎么办？虽然它是无限资源的一个状况，但是高免还能继续出这个弩像炮，就代表它还有黄金。虽然这边的黄金也是见零了，那这边的黄金挖来挖一下，但是这边 T90 已经守在这边，但中间的部分弩炮像还是非常非常的难打。葡萄牙 T90 这里还没有想到一个非常好的解决方式哦。要不要出这个大骑兵呢？但现在要出大骑兵的话，需要非常大量的黄金跟食物哦，而且这边还要补充大量的居民木头也是必须的。而且本身自己就已经没有太多食物的情况下来出这个大骑兵直接硬戳，好像有点困难。这边经济要转兵有点困难，看来只能用现有的兵种去来想办法压制对手了。好，大量的一个骑士直接拆掉 TC， 但是我这里有城堡，这边单位一过来就一直被城堡跟 TC 射哦，这火枪兵也一直在倒地。好，但是这边已经拆掉城堡之后，直接攻击你的经济命脉，港湾大商战直接被三巨头开丢，这两台。好，怎么了？重要的是左边这边骑士的量还够不够多？看来这边要打一波决战哦，这一波决战再打输的话就有问题了。好，那这边的话稍微在这边鲁鲁小小，把一些火枪兵跟骑士放在中间，稍微阻止你农田采集食物的一个效果。要找机会还是要打进去。好，龙炮枪直接把这个巨型投石机团团围住，三巨头有一台在砸地的东西，再来一发。这个港湾大商战又在掉一座了，哇！这个港湾大商战被打的时候还是很亏的，它这个价格造价也蛮高的，也是需要烧石头。但现在这些石头还够，那也太看不太出来这边高明要怎么继续进攻，这一波要再继续打吗？好，这边弩炮枪过来直接硬截，火枪直接开射，但火枪只能收掉一只弩像炮的感觉。没了。好，左边这边弩炮像要过来硬打了吗？这边重装骑士要来怎么决战呢？好，这边大冲车点下，高明要直接来爆这个大冲车开顶了。好，
有些骑士被吸引了过来，直接被这个骑兵瞬间收掉。剩下一点点骑兵还能打吗？正面你要怎么办？好，直接开分，咻咻，走走走走，咻，走走走走。好，但是这边也漏了几只肉麻进来，直接骚扰。这边又开一条路、哦，他直接用招降奴像炮直接来这边开路。哎、欸，但是这边来看一下，这边最后一波进攻，弩炮像直接瞬间开射，射了非常大量的一个骑士的血量。但是这边有非常大量的骑兵，肉麻直接上去硬抢这些僧侣。那这边骑兵也非常大量，直接压过来，火炮一直往后拉。火炮像的功就是解这个长枪兵跟这个弩炮像。肉麻的话基本上可以用骑兵解决，那这个火炮的话只要守得很好，才有机会可以逆转。好，但是这边踢地板并没有踢到这些的长枪兵，长枪兵依旧在往前顶，这个骑兵顶到这个骑士不要不要了，但是这边有城堡加速这些骑兵的一个身亡。那这边战损饼看起来高敏这边是略亏了一点，那我觉得 T90 这一波打得还不错，虽然现在是处于一个非常非常劣势的状况，人口数已经降到剩105村，没有足够的资源再去盖这个港湾大航站了。港湾大航站的价格也是贵，也是蛮贵的。现在要靠村民起来的话，还需要一点时间。然后这边有这边大冲手直接开顶，高棉大冲直接顶起来。好，这边骑兵再一次进攻，进攻同时后面火炮开射，但弩像炮的血量非常非常高，洛马直接开砍火炮。全部收掉火炮吗？应该没问题。上间大量的骑士一直在倒地，这个串烧力非常非常强。T90打出了 GG。看起来哦，这个 T90唯一小小的失误就只有那个港湾大商战盖的不够多、不够果断而已。不然我觉得他的战术来说算是蛮好的。思维套路也是 OK 的，进攻啊，左边围起啊，盖城门，然后去 BD， 哦，这件事情我觉得算是蛮有威慑力的。但是高敏没有陷入这个陷阱哦，还是把这个大军呢一直往 T90 加派啊，所以这边高敏也算是打得非常非常好。因为你看两边经济发展其实相距差距不大，手推车什么的，然后这个轮子哦，两边都点差不多，所以我觉得这一场 T90 的问题真的是那个。港湾大长战盖的不够多的问题而已啊，个人还是觉得五个比较好，个人看法。好，我不知道真的顶尖的高手玩这个葡萄牙无限战术的时候是会盖到几个，但我看了这么多比赛哦，盖五个才会赢，盖四个都会输，不知道为什么，我可能这个四真的不太吉利哦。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